外派大陆新上看65000，公宿舍公餐还有28天返台假，稳健经营20年持续成长的东域电子，专做汽车音响制造出口，研发接单到生产一条龙，台湾总部负责客户接洽，业务在工厂下单后安排出货，与客户核对美工图纸，并做销售状况追踪。位于中国广东的工厂则负责生产，需要品保主管做品质制度建立、客诉问题处理、招聘及工作发派，以及订定绩效与评比标准，达成目标后调账薪水，免费公宿公餐，3个月1次7天返台假，机票由公司全额负担，交通出差费全部实报实销。原本多接东南亚订单，现在欧美客户增加，订单量大，引进品质管理系统，准备从改装市场踏入前装市场，规模越做越大，不断提升设备及技术的东域电子，欢迎你加入。